大家好，今天呢，简单跟大家聊聊英伟达的财报啊，以及美股的后续走势。那英伟达的财报可以说是万众瞩目啊，它关乎着整个 AI 的势头能否持续啊，以及美股的科技股的浪潮呢啊能够持续的上涨。那么来看一下英伟达的财报啊，英伟达财报公布以后呢，盘后现在目前是大跌7%左右啊。那为什么英伟达发布财报以后出现大跌呢？啊，倒不是因为它当期的业绩啊不差，而是因为它给出的指引呢稍稍呢有点不达预期，而且只是不达呢那个最乐观预期的那个最高值啊。我们来看一下，那英伟达呢在第二季度的营收呢是300亿美元，超过市场预期的287亿美元，同比增长122%啊，可以说是。第二季度的当季的营收呢是大幅超预期的，那利润也是啊，也是超过市场预期。它没有超过市场预期的，或者让市场比较失望的是在哪里呢？是给的第三季度的业绩指引啊。这里面有两方面呢低于市场预期，一个呢是英伟达预计其全年的毛利率呢将达到70%左右啊，这个呢是低于分析师给的76.4%的全年的毛利率的。所以说整个全年来讲啊，或者三四季度来讲，毛利率呢还会继续下行，这个是比市场预期低的。另外一个呢就是英伟达预计。第三季度的营收呢是325亿美元，这个呢是比2023年同期呢是增长80%啊，它也比高分析师的平均预计的317亿美元要高。但是呢，它哪一点没有达到预期呢？啊，是因为它没有营收没有达到整个市场给的一致预期啊，里面的最高预期，那个最高预期是多少？是379亿美元。可想而知啊，市场对英伟达的这种预期。有多高啊？因为之前几个季度啊，英伟达每次给的这个业绩指引啊，它都可以比这个市场预期的那个最高的那个指引数啊还要高很多啊，所以说这是这一次呢，比这个最高预期呢稍微低一点点啊，然后就是股价呢出现了这种大幅下跌，所以这个呢其实是成长股的一个通病啊，就是这个成长股它进入高速成长的时候啊，它这个股价的爆发力呢非常强啊，往往容易出现了戴维斯的双杀啊，就是估值的扩张，同时呢业绩的扩张啊，这一段呢是非常甜蜜的，比如说英伟达这一波啊，从2022年10月份到现在。涨了呢10倍有余啊，10倍多，就是因为这个业绩的爆发式成长啊。但是这种成长股往往呢最为致命的啊，或者杀伤力比较强一点的，也就是当它营收啊或者利润的增速不达预期的时候，稍稍有所减速，稍稍不达预期呢，市场就会很无情的啊，残酷的给予这种下跌或者卖出啊。包括最近的拼多多的财报，大家也看到了啊，拼多多的财报业绩呢也是不达预期啊，增速呢还在增长，只不过增速呢不达预期啊，当天呢就给你来个跌30%多。之后呢啊继续连续打跌啊，几天呢就跌掉30%-40%啊，所以说可见这种成长股啊，它好的时候是很好啊，它这个业绩开始增速一旦放缓的时候啊，基本来讲啊，这个残酷下跌的残酷性呢也是非常的明显啊。那接着英伟达呢，我们来聊聊美股啊。那随着英伟达的财报的这种不达预期吧啊，后面是否会引发整个美股的一个下跌的一个浪潮啊。那我们知道在8月5号、8月初的时候，整个全球市场啊当时有一波非常大的一个波动啊，非常大的一波下跌，包括整个全球股市，包括日经啊，包括亚太股市和欧洲股市都有下跌。之后呢，8月份基本来讲反弹了，很多的市场呢都收复了之前的下跌的幅度啊，比如说美股啊，非常明显收复了很多，而且差点呢，像标普500差点就创出新高了。那后续呢，我想美股呢在9月份呢，大家要提高警惕啊，这里面有这么几点原因啊。第一点呢，在9月6号的时候，新的非农就业数据呢还会发布啊，尤其是九月的上半周、上半旬有很多的经济数据的发布啊。如果经济数据呢再次啊这个走弱啊，再次印证了美国经济衰退的到来的这种可能性啊，那美股的波动性呢可能会重回上升。那第二点呢，就是啊，关于美股在历史上经常在9月份的表现呢都是啊比较差的，它有一个季节性的因素啊，9月份啊整体来讲在历史上表现比较差。第三个呢啊，就是关于这个美元指数啊，大家知道美元指数也很关键啊，美元指数走强的时候呢，往往美股呢都很难有好的表现啊，或者说全球风险资产又很难有好的表现。那美元指数目前来到了这个100上下的这个位置啊，那我想它继续大幅下行的这种空间呢也不大啊，也比较难。所以说呢，后面美元指数啊处于一个震荡走势，或者说如果反身向上的话啊，对整个美股呢也会带来一定的压力。那另外呢啊，就是关于这个美股啊，它和美债它对市场衰退计价的不同的问题。那我们在之前会员直播里面也讲到啊，就是说目前的这种美债呢，它其实对啊整个美国经济走弱的这个计价呢是有一定的表达的，比如说十年期国债收益率啊，目前是来到了这个3.8%啊左右的这么一个位置啊。那股票市场呢，它是8月初跌了一下，然后又反弹回去了，几乎完全没有对美国经济的减速或者说衰退进行计价啊，所以说这是股债的一个分离啊，这个将来呢也会啊也会有所
这个预期呢会有所收拢啊，它不会这么大的背离，肯定呢有一方是错误的。那另外一个最后一个呢，就是很多的投资人呢认为啊，当下的美联储降息呢属于预防式降息啊，所以说这种预防式降息之后呢啊，美股又会继续往上涨，机会飙升。但是我们在会员直播里面啊，非常明确的表达了这种美联储降息呢目前是落后于市场进程的，也是落后于收益率曲线的。整个市场经济的数据，包括很多的信号和指标，包括收益率曲线的倒挂，都告诉你一个信号，美联储已经远远的大幅落后于市场进程了啊。所以说这目前即使九月份降息呢，它也是一个跟随型的啊，它是一个滞后的一个降息。所以说啊，美联储的降息进程呢已经落后于经济的发展啊，所以说这一点呢也是啊我们认为九月份美股可能迎来大幅动荡的一个关键原因。所以说在九月份啊，投资美股的朋友们要提高警惕性啊，要小心九月份呢迎来大幅的这种回撤和下跌。